안녕하세요 ，Hello， 大家好。现在时间呢是早上的9:54。那我今天呢一早7:00就起来化妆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今天呢要去香奈儿买我姐姐的生日礼物。那为什么去香奈儿要这么早起床呢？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韩国的精品店都要排队，而且他们排队不是排10分钟、20分钟那种，他们排队是要排至少2-3个小时以上。所以我今天就打算百货公司一开门我就要冲进去香奈儿买我姐的生日礼物，我就不相信我买不到。所以呢我今天就定了7:00的闹钟，然后起来化妆，然后现在9:00准备出发，因为百货公司10:30开门。但是我想现在百货公司门口应该也有几个人在排队了，因为我跟我姐上次也是早上去香奈儿，然后就超多人在排队，所以我觉得我现在去可能还是会排在比较后面一点，但没关系，至少不要等到3-4个小时就好。那我们就一起走吧 ，Go！ 那我呢已经想好要买什么给我姐姐了，但是我觉得有可能买不到，因为那个东西很缺货，所以我有两个选择，一个是很小的小包包，然后一个是鞋子。那如果这两个东西都买不到的话呢，我可能会买别的牌子的衣服给我姐姐。对，所以等一下就去香奈儿碰碰运气，看买不买得到。对，然后今天天气很好，你们看我穿短袖。然后啊，如果我现在去香奈儿要排很久的话，我打算先去吃个早餐，然后再回去买香奈儿。我觉得可能我前面已经有人在排队了，所以就是我已经想好一切的计划了。紧张啊，超怕前面排很多人的，现在百货公司都还是关着的，不知道香奈儿开了没。我知道了，大家要从外面上去，从里面上不去，因为百货公司还没开，所以里面上不去，要从外面。我姐如果看到这支影片没有哭她就完蛋了。该死的楼梯！天哪，我看到好多人在排队了，我的天哪，救命！哇，真的很多人。好险我很早就来了，不然会排更多人。大家你们知道我排到几号吗？我排到129号，等于要好几个小时。香奈儿的速度真的超慢，我以为我应该会排到前10几个，结果没有。129号，我不知道我要不要继续等。傻眼！我决定先回我家那边等了，因为我觉得在这边等真的要等太久。
现在才跳到110多号而已，所以我决定回家等。但是我觉得跳得还蛮快的啊，其实。但是因为这边附近的店都还没开，所以我就想说回我们家那里买个饮料，然后再回家等这样。因为明洞有两间百货公司，我刚想说去另外一间百货公司应该人会比较少，结果人更多，所以呢我就想说回家吧。现在116号，我本来几号来着？160几？130几？我忘了，反正现在跳到116号了，所以我还要再等116个，哈哈，好开心哦。안녕하세요저의자스민그린티한잔주시고요자스민그린티요네당도우시얼음가득펄추가해주세요당도우시요당도우시52요얼음가득펄추가해요네사이즈아지랑정보있는거부탁드릴까요정보사이즈정보로드릴까요네我现在买到贡茶了今天珍珠是好吃的，因为贡茶有时候珍珠很难吃，而且我超久没有喝贡茶了，大概有一个多月吧，有点喝腻了，但是今天喝好好喝哦。看一下现在跳到几号，114。这应该要等到下午2、3点了。大家，现在时间是下午的1:40，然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还剩几组，已经厌世了。我从早上10点多等到现在1点，是几个小时？10、11、12、1，我等了4个小时，还有42组。我差不多剩15组的时候就要搭地铁回去明洞了，因为这样时间应该刚好。哎，剩39组了。我可以差不多准备弄一弄出门了，我太怕错过了，所以剩下25组我就先出门了，因为我怕到时候到我的时候我还没到，这样我就白等了，所以我就剩25组我就先出发。终于轮到我了，等了好久，终于。到了，终于我排了4、5个小时，终于买到了。然后我回家再开箱给大家看我买了什么，现在先不告诉大家。然后我现在呢要去买蛋糕，因为我今天晚上就想要给我姐姐了，所以我要去买蛋糕，然后连这个礼物一起给她。我决定要买大的给我姐，因为这样我姐男朋友也可以一起吃，所以我要买大的。虽然我姐生日还没到，但是我想要今天就给她，因为我是瞒不住秘密的人。安妞，大家，我回到家了。然后我刚刚把那个我买的蛋糕冰起来了。然后我本来想要把这个我刚刚买的香奈儿打开给你们看，但是因为他把它包得很漂亮，我就不敢打开，因为我不会绑回去。所以呢，我就想说晚上等我姐，就是我给我姐惊喜的时候，再给你们看里面是什么东西。然后呢，我现在准备要写卡片给我姐，然后我现在在套她的话，就是说问她什么时候回来，因为我平常不会问她什么时候回家。然后我今天就突然问她什么时候回家，她应该觉得很奇怪。Hello， 大家，我现在是素颜的状态。因为我刚刚运动了，所以我卸妆了。然后呢，我现在要拿着蛋糕跟礼物去我姐家。虽然我不知道她回家了没，但是我想说，如果她没有回家，我就先去她家等。但如果她回家的话呢，就可以直接给她惊喜。所以我们就一起去吧，拿着蛋糕跟礼物 ，Go！ 卡嚓，好紧张哦。
我跟我姐就住在同一栋的不同楼，所以很方便。我这样好像没办法走楼梯，也坐个电梯好了。我先要把蛋糕先拆开来。哦哦哦，蛋糕移位了。噔噔，八哥，八哥呀，生日祝卡。생일축하합니다사랑하는제시카너무좋아니생일축하합니다카야네강은我在减肥耶是他小爱好开心哦你怎么有时间去老娘排了168组好开心哦我想说你今天啊谢谢这是什么啊所以我才问你有没有二代，我根本就没有弄不见啊！你给这个镜头看一下，你们看我思思念念懒得去排队的，哇！可是我现在很丑哎，哇！谢谢阿米，那你不让我吹哦？有啊。你怎么知道我现在回来？你有跟崔雪雨联络？我等一个小时。哦。你去哪里买的？明洞，早上七点就起床。小巴，你看呢？小巴呀，小巴呀，巴呀！我什么时候可以吃蛋糕耶？好可爱哦！巴呀，케이크먹을래？케이크먹을까？感恩我妹，欢迎我说订阅。如果喜欢这个频道，请订阅他的频道，开启小铃铛，就让他的 IG 小红书。拜拜，拜拜，拜拜，他结尾，小巴，拜拜，他明天去剪毛，拜拜，小巴，拜拜。